哎呀，谁偷吃我苹果了？家里一个人没有，就是一堆玩具，怎么可能有人偷吃我苹果呢？哎，你是不是眨眼睛了？我看错了吗？那到底是谁吃？不对，肯定是你，眼睛大跟玻璃球似的，绝对是你。还在这跟我装是吧？那我就给你一刀。真是个玩具啊。那到底是谁吃我苹果呢？真奇怪。现在玩具这么卷了吗？给你们看一下我之前买的，这有商标，一看就知道是假的。而这个屁屁一摸上去好像都是脂肪呢。没启动的时候两只狗都一样，都处于待机状态。我们再看细节，这个层次感跟肉感做的特别强，而这个一看就是个平面。触感的更没提了，这一摸就是人造假毛，而这个新款一摸就是那种真的泰迪毛用胶水粘上去的。来，我直接开机给你们看啊。你看吧，新款反应速度特别快，它扒你的时候呢，它是告诉你你处于一个蓝牙没有连接的状态，你就跟它说出去玩。死鬼，这次又想玩什么？还是老样子吗？那来吧。这帮粉丝私信啥意思啊？多多快起来管管他们，气死我了。看这个，关注你三年了，虽然多多八岁，但被你照顾得很好，谢谢你。多多这我都快哭了，看最后一句，你真是个好妈妈。别生气，格局打开。这个太扯了，说你的多多挺好了。多多爸，我上次在西藏跟多多合影了，他很可爱很温顺，和旁边的黑狗很搭。你去过西藏吗？这不骗人的吗？来看看照片。别生气，你格局得打开。多多，20年了，我真生不出哈基米，建议把多多过户给我，谢谢。生不出是你的问题，如果真想可以去宠物店领养一个。这更过分，多多爸，你敢不敢给多多卸妆让我们看看？那不可能，我不会让你们看到多多的素颜。我要开花，我要发芽。我吃白鸭卤那么多，让爱情人把吃饱。我空吃白的白鸭，牛空让皮皮尿尿。我吃生皮了很硬嘛，手上没抓错。小懒猪早上好啊，今天要爱你。今天没什么事儿，就想给你颁个奖。什么奖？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奖呢就是熬夜组青年冠军。然后呢，半夜不睡觉，小脚趾盖在地上跳踢踏舞杯，青年组冠军都是你来，送给你。希望你再接再厉啊！这个小指甲盖在地上啊，还是继续给我发出这个声音。啊，惊悚的眼神，我已经看出来你有一点点认错和悔改，但是没有关系。还有一点，你半夜不睡觉，你汪汪汪，你忘什么？你在 rap 吗？难道你想要成为 rap star 吗？你不能这样，听懂了吗？你要孝顺，你要像一个乖孩子一样，让我们好好睡觉，好吗？听懂，掌声。怎么还瘫了呢？碰瓷儿呢？你看这肚子吃的，一天天的。他都做噩梦了。小果居然也做噩梦，给你吓的。中秋节我带你去露营啊！说走就走，走。准备出发啊！对了，多多，他们都说我们是搞笑博主，今天告诉他们，我们也可以很酷炫。你不明白。我的天哪，终于到了！行了吧，玩够了吧？回家吧，我那共享单车我还没锁呢。谁把我车骑走了？跟上我，多多。我车呢？今天来挑战一下，谁能猜出你的真实年龄？多多，你这么显老，待会儿可别伤心啊！来了来了。哎，你好，你看一下我们的狗像多大？几个月吧。这样子，那你看我像多大？45。什么？别管我了，我45。不是，你怎么就年轻了？胡子都白了，跑都跑不动了。你行了行了，我知道了，别跑了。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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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斤数45，把你口红借我一个。我就不信了，今天你是粉红芭比，我就是烈焰红唇。你看一下我家狗都像多大？就几个月吧，有2个月吧。那你们看我呢？我操！我希望你被爱着，我希望谁能在这堆比熊里找到一只泰迪，我算你狠。我带多多又来混比熊年会了。我知道大家都有一个问题，这么多比熊难道不会认错吗？当然会认错了。比如说这只狗它认错了人，比如说这个人他认错了狗。话说回来，这都是小问题，只要不丢就行。谁家的小宝贝啊？谁家的狗丢了？还真有丢的，我带着它找了半天。谁的？是我的，谁的？是你的吗？是的，是的，谢谢。呦，还给主人以后，多多原地开了一个粉丝见面会。这狗真是不能红啊，一红就飘。你看这两步走的。多多差不多得了，歇会儿吧，我求你了。谢什么谢？还有没合影呢？我再找找。
冲冲冲冲冲冲向海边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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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舔做一条豆角蛇下的狗，趁他不注意。我去，豆豆，你被蛇咬了。我刚才查了字典，这条蛇有剧毒，说狗要是被这条蛇咬了，可能会变成蛇。寸度假度，狗才相信。虚度美景，三月天嘞。不是，你抽烟呢，豆豆？这两年半你经历了什么？你放心，豆豆，不管你经历什么，我永远都不会嫌弃你的。我永远都爱你。好，能给他洗个澡吗？他是我捡的流浪狗，他太可怜了。这个是我捡的流浪狗，麻烦你好好帮他搓搓。这居然是对双胞胎，今天怎么这么多狗？他是来体检的。哎，要不然直接给他整个绝育得了呗。这家伙昂首挺胸。哎呀，这是谁呀？这是展现天赋的时候到了，豆豆。对，你就站在那边。哎，捡的真不错。这种狗是需要经常打理的。我知道，我每天都给他梳。谁把我投影弄倒了呀？哦，你这小表情啥意思？怎么还有点小惭愧的？不会是你吧？不可能，你这么可爱、温柔、善良、聪明、大方，怎么可能是你呢？对不对？哦，你在舔什么？哦，你在舔不知耻啊！你怎么知道我保育卡昨天到期？你特意挑今天弄坏的，对不对？是这个爪弄的吧，豆豆？哦，那我就知道了，那就只能用这只爪结束我们短暂的缘分喽。这一要多年父女关系，豆豆怎么这么开心呀？现在就差你的新主人在上面签字了。那豆豆，我就祝你前程似锦，一片光明。3, 2, 1, 拍拍拍，拿放，拍拿放，拍拿放。拍拍桌，拍拿放，就是他，我的小狗居然给我找了一份工作。事情这样，今天我带多多来狗狗公园参加活动，看见这个大狗掉飞本很帅，所以说拿手机随便的抓拍了几张。然后工作人员走过来跟我说，别人都拍不清楚，你倒挺会抓拍的嘛。哎，这有什么难的？拍点照片呗，到时给你20块钱。20块钱？你在侮辱我的人格。阿珍爱上了阿强，在一个有星星的夜晚。由于我特别想给多多拍一张接微盘的照片，然后我就找到大狗的主人，说能不能给我家狗演示一下。这对大狗来说肯定是不在话下，精准的接到了飞盘。这时候多多应该学的也差不多了，不管是速度、敏捷和腿的长度，你都不输它。非常简单，你在空中咬住它。你跑什么呀你？最激动人心的时候到了，多多你是最棒的，相信自己，来接接。圆圆的脑袋，大大耳朵。我本以为绝育的小狗是没有爱情的，但是看他俩在一起以后，我猛磕这对 CP。快看的这眼神都拉丝儿了，还有他俩的神同步。过两天他就来我家住了，其实现在就能来，我家很干净的。现在开始大扫除，家里所有的生活废物全都放进去，听见了吗，多多？是谁塞满了我的书包？你不干活，能不能别捣乱呢？你挠它干嘛呀？等一会儿你就知道为什么了，多多。最后一个是莲子 ，OK， 齐了。等他来的时候，你别跟老娘们似的，试试发出那种萝莉的声音。我的未来是由我做主。一下子就坐起来了，好像做噩梦了。多多，你是不是做噩梦了？嗯，这委屈的表情好像要哭了一样。没事哈，别怕，我一直都在。早点睡吧，我爱你。给你的狗生建议，多多，别跟蜜蜂玩。千万别去找蜜蜂的麻烦，你们不是一类人。你看你的脸，听见了吗？多多，学了一下午转圈了，我觉得你也差不多了。你只要转一圈，这根火腿肠就是你的。你要是不转的话，转挺好吃的，多多，快快转，真好吃，快转，多多。不是，转不转？你转不转？转，好吃。最后一次机会，啊，呛死我！没，谁让你不转啊？谁让你不转？